能當相思的，無聊講你佇做佇做是阮的事，放袂開心愛的你，無奈何一直裝一直裝你阮的心。好來，雲彤老師好。你有一個真特殊的台語腔，所以你這個台語家字非常的標準，聽起來非常的好聽。尤其還是那句話，你當咧變聲，你聲也未變甲真完整、真踏實性，有一寡飄飄的那些音準，但是你控制得很好。這首歌上歹唱的是拍子，今天的問題都會出在拍子，為什麼呢？無聊的風一直吹，一直吹，一直圍，一直圍，圍入什麼啊？正入到位啊？什麼？這個拍子今天是你唯獨讓我覺得很可惜的。還有尾音，上尾啊一句，莫閣想你。你可以轉音，你也可以選擇不轉音，但是你別個當無過，這個小細節都要抓好，好不好？好，謝謝老師。你的聲音我非常看好你哦。那我們的雲彤老師好。我覺得你的歌唱技巧非常好，謝謝老師。好，然後你的聲音也是蠻有感情的，但是還有蠻多地方其實還可以再進步一些，譬如說你的共鳴的方式，有一些不同的技巧可以去再練習，然後有一些人講力頭啦、力道的東西，有一些胖舉的東西，我覺得都還可以，因為你可能看你很瘦，好像沒有什麼力氣，但是也有一些很瘦但是很就大把的歌手還是有，所以其實還是可以去練習的。所以對於你要比賽的話，多準備一些不同的技巧，會對你是未來會比較有利的。好，這是我小小建議。謝謝老師。